踩到七七八八，在那播。可以指甲弄好啊，看好美美啊，真的。被 4x4 经过，它的铁是alloy铁，应该很硬啊，真的。quality good， 那这是它的被经过屏幕跟它后壳。OK， 不错不错的 Magic 5 Pro。